金墨哥，让我请你吃饭吧。之前拍广告害你受伤，一直没机会跟你赔礼道歉。眼看我们俩又要合作了。改天吧，我今天有约了。这都是借口啦，还请韩大帅哥赏脸让我请你吃顿饭，要不我心里一直过意不去。但我今天已经说好了，要犒劳一下小助理的。好吧。拿我当挡箭牌，看我不趁机敲你一顿。 那等下次你有空的时候好了。啊，呃，对，他说要请我吃饭来着，不好意思。刚演的不错，说吧，想吃什么？这么自觉啊？刚答应好，我可不会离开。 那我就不客气了啊！我要吃德芙巧克力、可可布朗尼、香草味巴西榴莲菠萝蜜、芝士玉米粒、红烧狮子头、黄焖烂鸡、黑椒牛里脊、红烧排骨、糖醋鱼。见见见。想吃什么直接点吧。那我就不客气了啊。嗯。钱三叶。 好的好的。好的哦，对了，再帮我加一个白灼卖菜，还有一杯水。好的。涵涵，我特别喜欢你演的角色，可以合张影吗？哦，可以啊。谢谢。小姐，麻烦你能帮我们拍个照吗？啊、嗯，好，谢谢。一二三。 好了，谢谢啊，不客气。谢谢。你看这一个个被你封的。哎，话说我们俩这样单独出来吃饭，万一被拍了，岂不是要上头条了、嗯？你以为我刚才忙活那么半天，在干什么呀？ 我只不过是帮你挡了一道，你未免也对我太好了吧？我不是拿你当挡箭牌，而是真的要请你吃饭。那天在医院看你跑前跑后的，辛苦了。我那天都担心死了。担心我？嗯，我第一次做助理，我就让自己的艺人受伤，那我也太不负责了吧？回头被那些迷,迷妹们知道，那不得把我给……他们也会心疼的。 你光吃这个，吃得饱吗？你要求也太严格了吧。晚上有饭局啊，如果中午再吃多的话，就超标了。那那么多食物岂不是浪费了？你不吃我吃。我没记错的话，你是想要当演员的对吧？要你这么个吃法，用不了多久就可以往特性发展。嗯 你放心吧，我体重满一百减二十。我要是再吃一吃，我就又可以减了。嗯，这个好好吃。嗯，反正这种减呀。酒桌上肯定要喝酒，我结束之后给你打电话吧。在那之前，你回家或者逛一逛都可以。好，我等你通知啊。 不好好练习后，球队经理林飞教训了他一顿。运球,运球，运球，眼睛往哪看呢？好好看看仔细了啊！我跟你说，你再这样，永远就不想机会上场了。打你信不信啊？<好>啊，您打。我跟你说啊，你给我好好练习。你如果不好好练基本功的话，这辈子别想当一个球员了。听见没有？好的，我错了。练一百遍。<laughs> 不知道韩经理被打头会什么嘿嘿。<laughs> 让你不听话啊？让你不好好训练啊？喂，陆文文、啊，你赶紧过来啊！让司机把车开到麋鹿餐厅的门口。顾桥北？哦哦，好，好，好，我我现在就来啊！ 婉婉，哟，这怎么了？这喝多了吗？喝多了，台阶台阶。劲慢点慢点。他为了新气，保持身材，什么都没吃，就在那干喝。快点，先上车，小心小心。哎呦，慢点慢点慢点。哎<唉>，怎么回事啊？我从来没见他为求别人喝这么多酒。他是为了你。为了我？ 他知道你是戏剧学院毕业，的，一直想拍戏，所以啊，就为了给你争取这个剧里的角色，才去的这个饭局。哎呀，不行，我不能跟你说了。今天我们家老爷子八十大寿，我得赶回郊区去，所以就麻烦你抓紧把他送回去。好，你快走吧。呃，祝爷爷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啊。我先上去了。路上注意安全啊！哎，你不用给他吃药啊。 他睡一觉就能。好好好，快去<走>快去吧，快去吧。慢点，啊师傅。好，拜拜。喂，哎，爸，我知道你生日，生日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。 一下，走，走，我们到了啊！嗯。师傅，你多高多重啊？我一六八，一百一十五斤。估计背不动他。您帮我个忙呗。 帮我把后备箱那个折叠推车拿出来。哎，好、啊，谢谢啊。醒啦，我们到家了，走，我们上楼去啊。你说你怎么就喝这么多呢？你这么聪明一个人，竟干这种傻事儿。这部戏呢，虽然确实是很好。 我也想通过自己的努力，才能把这个角色给拿到。疼疼疼。嗯。吃好了。好，师傅您帮个忙啊。好。哎，要我帮你一下吗？不用，我为人人，人人为我。 你好好歇着，我去给你放水啊。 水了，去洗澡吧。哎，慢点啊！哎，小心，小心！哎，干什么呀？干嘛关我呀？是你进去、啊，快进去！ 冷静，冷静。哎，薇姐，涵涵到家了没？啊，到了，我照顾着她呢。好着呢。哎，薇姐，好嘞，放心吧。 怎么样啊？我怕你用热水洗不安全，现在是不是感觉好多了？ 你也安全了、嗯。嗯、你打击报复我是吧？去给我拿睡衣。缺德。哦、他喝多了还能自己穿衣服吗？不会要我帮忙吧？ 还没找到啊。嗯，我去洗澡吧。嗯，去啊！以你现在的智商，咱俩不方便交流。快坐下吧，你快躺下，快躺下，好好歇着。 住吧，衣服确实也湿了。嗯嗯、怎么了？该不会是哭了吧？顾桥北。啊，你找顾桥北啊？他回老宅了，他爷爷八十大寿。 他在你手机里，你喜欢他呀？喜欢呀。那你不喜欢我吗？你不是早就知道我脱粉了吗？是不是不该和一个脑子不清楚的人聊这么不开心的话题啊？那你为什么不喜欢我？ 喜欢我可喜欢你了，我可迷恋你了，可崇拜你了啊！对你欲罢不能，好了吗？嗯，敷衍你都喝成这样了，你还能知道我敷衍不敷衍？那你喜欢我哪儿啊？都喜欢。那你把他照片给我换掉。 换的，行行行，换换。小孩似的。哎，你这个表情，我也要弄。这个简单。这个呢，是你昨天看见我手机壁纸是小乔的时候，非让我换的。智张拍的不错。切，不然我也不想换。 不过主要是看你昨天像个小孩似的，非得让我哄，不然我才懒得换。不过你昨天那个傻样，真应该给你录下来让你看看。你简直就是太傻了，太像个小孩了，还像个小可怜，非得让人亲亲抱抱举高高才能好的那种。 别接的电话？下次他的电话不用告诉我。你们闹掰了？掰，我们两个什么时候好过呀？那些绯闻都是假的，把你八卦的小眼神啊给我收一收。好好好，手机给你吧。你搞什么鬼？来。 把你的头微微扬起四十五度，四十五度，对，然后呢，眼睛往上看，鼻孔对准这个屏幕，嘴巴微微张开，眼睛往上看，翻白眼会吧？翻白眼，往上看，往上看，对，嘴巴微微张开，翻白眼儿，不然打不开了啊。 走了、啊，以后可别再喝多了，我可不会再照顾你。陆完完陆完哎，哎，陆完完，自从你做了韩静默的助理，我都找不到你人了。对你前两家相处的还愉快吗？嗯，愉快吧这。听起来。 就是怎么了？就是昨天晚上我睡他家了，睡了！哎别玩了，别玩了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，跟我。怎么回事？是我想的那样？就是说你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是他喝多了，我照顾他，我被迫留宿的。哦，那就当什么也没发生呗。你不说，他也不说，那还能怎么样？ 短腿喂，有话快说，有屁快放啊！没大没小的，我告诉你啊，韩金波原本的助理要回归了，所以呢，你不用再干他的助理了、哎。啊？大困难明天开机，你也不用跟他相处了。怎么这么突然啊？拜托你用你的小脑袋瓜想一想啊、嗯！你好歹呢也是正儿八经戏剧学院的学生，当什么助理啊？ 还是韩金木的助理，过段时间出道，别人一扒，全是你养的绯闻加黑历史。那我从今天开始就不是韩金木的助理了吗？是的，就是这样。哎呀，可算是摆脱这个大魔王这样的话，你就不用因为昨天晚上的事情尴尬了，还挺好的。不过你怎么看起来有点不开心啊？ 对呀、啊，我怎么心里好像有点失落呢？陆婉婉，你你该不会是？ 意不意外？我回来啦！那那我问的，你说的是那个临时助理吧？薇姐说他自动卸任了。不是，你这么靠谱的小助理回来了，你怎么一点也不开心啊？哦，没有。 我就是在想，要给我的靠谱小助理也找一个助理。哎，给我找助理，老大，说真的，要找助理的话，我想要顾桥北类型的。嗯，我去放东西。